跟闺蜜分享三款我自己在约会的时候会画的眉形跟妆容。好啊，那我们今天的第一个妆容呢，就是我现在脸上这个，我自己把它命名为温柔小姐姐妆容。温柔小姐姐这个妆容呢，它适合的约会场所就是像电影院啊、餐厅啊、展览这一些不败款的约会地点。那温柔小姐姐妆容呢，给人的感觉就是平易近人，但是又楚楚可怜。那这种楚楚动人的温柔感觉呢，基本上就是全靠眉毛来营造。那我简单介绍一下这个眉形的重点哦。这个眉形呢，它下眉线基本上会成一直线，然后呢，上眉线前半部也是直线，后半部呢微微往下弯。那这个眉形的重点在于它没有什么明显的眉峰，粗细呢也要刚刚好，一不小心画得太粗的话就显得变成蜡笔小新，画得太细的话它又会变成一个比较 old school 的柳叶眉。那这个妆呢，就是我自己本身约会的不败妆容啦。基本上，只要是白天的场合，这一个妆都完全可以 hold 住。尤其是当阳光洒下来，或者说日光照在你脸上的时候，那种楚楚动人的感觉，会让男生哇眼睛为之一亮哦。哎，你要哈塞哟！这个呢，就是我们今天要介绍的第二款妆容，我自己呢是把它命名为气场一米八。那这个气场一米八的眉形跟妆容呢，适合的约会场所，比如说夜店啦、酒吧啦、高空景观餐厅啦，或者说节日派对啦。那为什么会把它命名为气场一米八呢？主要也是因为它呈现的氛围是比较偏性感、偏霸气一点的类型。那但是呢，因为我自己本身天生长的是清秀脸啦，所以说呢，这个妆在我的脸上不会有太过于艳丽的效果。那么呢，跟刚刚温柔小姐姐的氛围营造一样，这个气场一米八的妆呢，霸气感我们也是靠欧美野生眉来给它撑出来。那基本上呢，这个它是比较偏晚妆的类型。刚刚呢，温柔小姐姐她是比较偏日常早妆的类型。那晚妆呢，重点就是要艳压群芳。你想想看，夜幕低垂的时候，你们可能去一间很有情调的景观餐厅，或者说呢，来我开的酒吧喝两杯，小酌一下，在那个昏暗的灯光下，悠扬的爵士乐或者是 deep house 的歌曲在你们的耳边萦绕，这种时候是不是旁边莺莺燕燕，你就要通通把它给压下去了呢？没有错啦，这个妆容呢，就是让这个男生可以看到跟早上的时候不一样的你，原来你也可以那么的美艳，那么的性感，那么的霸气，那么的有气场。那我自己比较喜欢画的欧美野生眉，它的重点呢，在于它会有一个比较明显的眉峰，那大概是上扬呢10到20度角左右。眉头呢，我也会做出野生的毛流感。其实我自己真的是非常非常喜欢欧美野生眉这种野生毛流感的感觉，就是一种眉不画而黑的天生丽质感。那其实这个上扬的角度啊，大家可以看自己的眉形，还有看自己的脸型来决定。那你也可以试试看画高一点，你可以试试看画低一点。那反正在这个高低的差异当中呢，慢慢画就会找到自己最适合的角度了。真的，这个妆容气场一米八的重点，不仅仅是靠妆容跟眉形撑出你的气场，还有靠你自己那个喜欢这个妆的自信的态度。这个妆是我自己最喜欢的妆啦。好啦，那接下来呢，就是我们今天的第三个妆容咯。那第三个妆容呢，我自己把它命名为真实的自我之威力加强版。说穿了呢，其实就是假素颜啦。假素颜呢，一直以来都是男生最受不了的女生小心机。看起来好像哇，浑然天成，然后睡醒就是这个样子。其实呢，他脸上还是有上妆的。那这个妆容的重点呢，其实就是根据你原本的五官还有眉形去做描绘，然后再加上一点点细微的加强就可以咯。那像我自己的话嘛，我眉头跟眉尾都颜色比较淡，所以呢，我会去重点加强这两个地方。那这个妆呢，是比较适合在可能居家的时候约会，或者说去一些比较轻松的户外场合，那又或者是说你们去约一些运动啊之类的场所，都蛮适合这个妆的。因为这些场所其实如果你妆感太重，或者是画得太明艳动人的话，很容易呢就会显得让对方觉得不那么轻松，不那么自在，好像说你的一切都是经过伪装，是一个面具之后的你。所以啦，这种时候这种平易近人，看起来好像没有上妆，其实呢有经过一些小巧思去修饰的妆容，就非常非常的适合咯。
其实呢，在约会心法女生魅力营造这两个部分上，造型上的改变不仅会让对方耳目一新，也会呢让自己的心情跟状态得到调整，还有一种新鲜的有趣的感觉。所以呢，时不时的转换一下妆容，真的是生活中调剂身心的小确幸啦。